小王子找呀找呀找笋笋，两根，一手一根，多嘛？大半桶，大半桶。调整坐姿，好好起码有享受。 20-30斤笋。突然有什么异响，吓得俊炫一跳。你看它的屁股，熊熊不能走，笋笋不能扔，干脆在架子上吃了吧。今天它还一不小心，笋笋碰到木杆掉了。天气凉了，竖起耳朵听了听，没有想动了，又下来找，还是坐着吃舒服啊。哎呀呀，咋又有异响啊？又想上架，回头想想，我是熊熊，我怕谁？坐下干净的吃，这太棒了！这么好聪明的天线，大家喜欢吗？